各位，这是一台每个人家里都有烤箱，你可以用来烤吐司、烤香肠、烤忍者卡卡西。不要瞎掰好吗？那这就是号称台湾传奇的电锅，可以蒸、可以煮、可以做很多事情。那这两台都是家里必备的料理神器，但你看一下，在这样一个高档的装潢、精美的厨房里，那你不觉得有更适合它的选择吗？相信大家都知道，一个厨房里不可或缺的就是烤箱跟电锅。但不管是家里空间有限也好，或是不喜欢这些东西破坏家里装潢，那我们今天要跟大家推荐这台 Bosch 8系列嵌入式蒸烤炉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现在一起来了解吧。那我们现在看到桌面上这个是我们预先准备的厚切牛排。人家都说最顶级的料理要用最原始的食材开始。那先避免说啊，厨艺有差距，我本人就是一个料理小白，非常有机会会搞砸这一切。那配方有兴趣的话，我们这里不琢磨，那请后置帮我们上一下。那我们首先要介绍它第一个特色功能，就是这条三点食物探针。它的功用是用于侦测食材中心的温度，然后是用电脑去控制食材的温度还有时间。那首先我们先将三点食物探针插入，有个小秘诀，记得三个点都要确保完全的在肉里面。可以看到我们完全插入后，我们现在先将盘子放入。盘子整个放入后之后，我们将这个插入蒸烤炉内。那我们今天要做的料理是五分熟的烤牛肉，那我们先来选择烘烤模式。首先选择加热模式，选择上下加热，温度调至180度，中心温度调至50度，按入开始。然后呢？没有然后了，等吃牛排就好了啦。2000 years later。那现在烹调行程已经结束，那我们现在一起来看看吧。天哪，你看这牛肉的色泽跟外形都非常漂亮，这全部都拜三点食物探针所赐。所以如果你不是烤肉达人，只要有了三点食物探针，也可以轻松做出美味的牛排哦。那你一定有个疑问，一个料理小白即使上网查了配方，还是无法精准的掌握烘焙温度以及受热均匀的程度，那该怎么办呢？接下来就要介绍到我们 Bosch 8系列嵌入式蒸烤炉的第二个特色，自动烹调。那么以饼干来为大家实测，首先选择自动烹调，选择蛋糕面包，选择饼干，选择饼干，然后按开始就好。好，饼干烤好了，我们现在一起来看看吧。哇，你看这个饼干的烤色超级漂亮，没有黑色焦掉的样子，也没有白边烤不均匀的样子。之所以这样，是因为我们选择自动烹调模式。当你不知道选择什么温度，或是选择什么新生的时候，可以选择自动烹调模式，就像是内建食谱一样，帮你选择最适新生，不用担心你的饼干烤坏或是烤焦哦。另外 ，Perfect Bag 烘焙感应器配上自动烹调功能，可测量糕点食材中的含氧量，并自动调节烘焙过程，无需反复调整加热模式、烘烤时间跟温度。4D 热风是食物可以摆放在4层架中的任意层。透过风扇能改变运转方向，确保每一层的受热均匀，可同时在4层烤架的空间做烘焙。十一，你相信这个美味的柠檬棒蛋糕？我什么都没做。厚颜无耻之人。除此之外，如果你想做真的料理，也不用害怕，因为这是一台蒸烤炉。除了前面示范的烤牛排之外，想要做这种清蒸鲑鱼高档日料，只要配料好，轻松放入就可以完成哦。而且还可以一次做好多份。最后是大家最担心，也是消费者最害怕，就是清野部分。那不用担心，因为这台 Bosch 8系列嵌入式蒸烤炉拥有一颗颗粒自清功能，蒸烤炉壁面拥有特殊的涂层，可以吸收残留的油脂，透过280度的高温将油脂转为粉尘，降温后轻轻擦拭就好了。高贵的你值得拥有，现在到一条官网下单，享超甜优惠价，只要有心，人人都可以成为响当家。是我上礼拜去超市买的。